今天天气好，来找阿豹玩一下，看看他在家吗？咦，大虎在家。看一下，公，你在家吗？认不着我，爸。我不是来看你吗？你只认识声音是不是？不认识人，是不是？爸爸，爸爸，真可爱。还好我及时说话了。一如既往的可爱，一如既往的会了，差点以为你这个白眼狼万夫一是不是？翻脸比翻书还快，你这个家伙。干哈子？干啥？我都没干嘛，你又叫。等一下也不知道的，以为我虐待你呢。你看，你看你，天天像疯子一样。有第一次坐那么端正，很不习惯嘞。我说要，哎，跟你决斗，要跟你决斗。有。拔河比赛，对，我跟你进行拔河比赛，开始，扭，我徒手把你举高高，信不信？信吗？惩罚你，刚刚又废我，只认我声音不认我的人，我决定抱你起来，对，好吧，抱你起来看看你有多重。喂呦喂，这小哥哥怕吗？还好，轻轻的，对不对？爸，爹，走，我们去那头，去奶奶那头，走，对对，走啊，没事，我带你去，快点，走，快。